每次超过800美刀就能够实现逢买必中，但马克此时还漏掉了一个致命的因素，因此在他第一次自信地购买了2000美刀彩票时，不意外地倒亏了327美刀。然而这不是他的推算出现了错误，而是缺少了概率学这个关键因素。加入概率学的计算发现，这种彩票的购买基数越大，就能无限接近于必中。然而这一次马克信心十足，直接取出了所有的积蓄，全部梭哈这种彩票。果不其然，在大奖公布的当天，他连本带利的赚回1倍之多的利润。尽管在仅不到半个月的时间，马克就赚到了1000万美刀，可为人正直的他总感觉这是一笔不义之财，因此他背着家人将1000万美刀藏在了家中的各个不起眼的角落。令他万万没有想到，这天孙女拿出了他藏钱的爆米花盒，好在马克及时发现。This popcorn's very stale. Well, I saw you eat 7 Oreos. an Oreo? You ate them all, Pop-Pop. Okay. All right. Let me just have it for 1 minute. 他费尽了口舌才从孙女手上将盒子夺过，然后赶紧走进房内将钱转移到别的盒中。可人小